泛戏攻心口碑再度票房继续攀升，而突破6000万票房，跃升为港产片戏剧票房第一。女主角邓丽欣出道以嚟一直走清纯路线，但佢扬言票房过7000万将公开泳照。10月15日是邓丽欣39岁生日，和好友欧文斯精心安排庆祝活动，二人身处中环天台酒吧玩得非常开心。寿星女罕有穿上超 deep V 短裙现身，过膝长靴晒绝对领域非常吸睛，成为全场焦点。